大家好，我是木工 Dennis。在我们今天的木艺之旅之前，我想先向大家介绍一下我们的节目的主角——玉窗木。这是一块玉窗木，非常的珍贵。为什么选它作为我们今天的节目的主角呢？一是因为它的材质非常的好，花纹很漂亮，做出来的作品呢也有意想不到的效果。第二呢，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他跟我预定了这个玉窗木车下来的这些木屑，他要做精油。因为它的密度很大，它的密度在 1.3， 我们看一看，这是一颗玉窗木的珠子，我们把它放在水里，它立刻就沉下去了，因为它的比重很大，这也就是所谓它的沉水性。因为它这个特点，它被我们国内的很多的文玩藏家所收藏，做这个佛珠啊，做手串啊，用这种材料效果非常的好。还有就是它自己本身出油，在盘的过程中很快就盘得非常的亮，但是这种亮是非常柔和的那种，而不是像那个油漆出来的那种亮。玉窗木由于它细密的纹理和美丽的色泽，也是成为高档雕刻品和工艺品的理想材料。同时我们也知道，像一些非常名贵的大提琴和小提琴，它的音箱板也是用玉窗木做的。但是呢，由于它的稀缺性和高昂的价格，现在也被其他的一些材料所替代。玉窗木的英文名字叫 Lignum vitae， 它生长于中南美洲，早已经被世界自然组织联盟 IUCN 列入红色保护名单，是濒危物种。那您可能会问，我这木头从哪儿来的？我告诉您，是一位藏家馈赠给我的。大家看，这批木头是1994年进口到加拿大来的，所以它肯定是合法的，毋庸置疑。顺便说一下玉窗木的这个精油，这些木屑是用做玉窗木精油了，因为这一块木材呢，它是玉窗木的新材，它大概能提出5%到6%的精油，它的香味有一些像檀香和玫瑰香。这个精油啊，非常的贵重。在1919年，纽约的玉窗木精油制造商就以$20每盎司的价格，将这种玉窗木的精油卖给法国的香水制造商，作为檀香型和玫瑰香型的香水的添加剂。这些木屑是我之前在做玉窗木的作品的时候削下来的一些木屑，这都是新材，油脂非常的丰富。如果有网友对此感兴趣的话，可以在下面留言，我可以免费提供给您。还有这是我车下来的下脚料这个油脂非常的丰富，是新材。如果您感兴趣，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这个我也可以免费赠送给您。
好了，下面我们正式开始我们的玉窗木之旅。在正式开始之前呢，我先做了一个模子，就是下一步要 turn 出来的这个玉窗木的这个作品的样子。这是原来是一块方的木头，这是一块 cherry， 就是樱桃木啊，这是一块方的。我先把这一部分先把它削出来，先把这一部分削出来，把它削薄。把这一部分削出来以后呢，这儿呢会做一个卡头，那夹子呢会卡到这上头来。完了之后把它翻个面儿，主要这是正面，这是在上面的。这一面呢，这一块把它会掏深，这边上呢会把它做出一个弧度来。那么这里边上来，从这个掏这窝里边上来以后，经过一个弧度，再下来到这个翅膀这一块来。这整体体现出来的是玉窗木的这个木材的纹理啊。我希望这个作品呢，最大限度的把玉窗木美丽的这个纹理给它展现出来。这是正面，这是反面。那刚才这个卡头呢，在最终作品完成以后，把这个卡头要削去。同时这底下呢会成一个圆形的一个样子。那么整体这一部分也是一个希望它有一个对玉窗木纹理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体现啊，这是我的一个计划。那么好了，我们现在开始，我先下料。这是一块玉窗木，我先去下料。这个味道很好闻。好，这是下好料的这个玉窗木。为了最大限度的使用到这个木头，尽可能少的浪费，我将用到这个。这是英国的 Axminster 的它的产品。这是一个叫 faceplate， 就是
面盘，不好意思，实在不知道这个我们中文这一块怎么来称呼这个。后面呢，这个卡盘呢是，也是这家公司的，叫 SK100，SK100，这个公司的名字在这里。好，卡住了，卡好了以后呢，我们现在开始磨工具。我准备使这2把工具。事先要在这个工具上先做上记号。同时呢，我也会使到这把粗车的这个刀具。在磨刀的时候，一定要不停地转它，千万不能让这个刀具在磨时在一个地方长时间的磨，那样的话，这个刀具的刃就会烧糊，变黑的。好了，这把刀已经磨完了，不到1分钟的时间。有一些木友在跟我交流的时候呢，我发现他们特别不爱磨刀。这个有句俗话叫"磨刀不误砍柴工"。把刀磨好了，确实能起到事半功倍的作用。好了，
这两把刀不同，一把刃儿是比较尖，一把是比较宽，我会配合使用。另外，这是粗车的这个工具。因为玉窗木非常的硬，所以这把粗车的工具，我今天把这个刃儿磨的就比较厚。因为这木头坚硬嘛，如果这个刃儿太薄了的话，一个是对刀具不利，再一个很快就需要再磨了。好了，我们现在准备开始。在上木头之前，要对这个木头要进行一些观察，看看它有可能有一些什么样的地方可能有一些问题。那么在切削的过程中呢，就把它不好的部分给它切削掉。这块木头这一块有一些问题，这一块应该是一个竖的疤。那么我头一步呢，在削的过程中就把它给削掉了。好了，戴好护具，安全非常重要。现在调整支架。这支架呢，要跟这个木头的距离尽量接近，但是不能挡着。再次调整，可以了，可以了。开机，哟，不转呀，锁着轴了，没有啊？哎，怎么还是不转？坏了，机器坏了，机器坏了！哦，嗨，没电，没插电，吓我一跳。在开始的时候啊，一定要慢，动作幅度要小，动作幅度一定要小。
这个花纹已经出来了，可能大家看得不太清楚，但是从这一侧可以看出来它的油性很大，它的油脂非常的丰富，而且味道我现在已经闻见了，这个味道非常的好闻，看油非常的油性很大。好，我们继续调整支架。我还是继续用这把粗车的刀来造型。这个刀的进展的方向是45度角，是和这个车床这一块呢45度角的这一块来进去。这大部分的这个这 turning 也是从这个角度来的。现在这个木材的45度这一方面已经有一个平面了，所以呢，这车刀可以走的这个多一些，就比较宽一些了。看这个工作面，我在逐渐的拉开，但是也要非常的小心，因为这个木头非常的硬。如果吃的太多的话，就容易崩刀，同时也会把木头上的这个会崩坏的，会把木头崩坏。现在往这一块木头的脚上去走了，现在看不太清楚，因为这一块比较低。那这一块是从脚上开始。将来呢，也就是那个挺挺的这个翅膀那一部分，现在这一块是窝的部分，所以呢，在 turning 整个过程中呢，这木头在哪儿，心里要有数。木头、支架和刀这三个一体，要随时的调整，要知道它们在哪里。开始在削这个角的时候，要吃的少一些，要慢。那么往中间点去的时候呢，就可以吃的多一点。要随时调整支架，刀走的力度，像这虚的部分、这边缘部分和中心部分用力是不一样的。所以在做 turning 的过程中，这个走刀是非常关键的，刀的这个轨迹和力度非常的重要。如果这个要掌握不好的话，这木头分在一块来，就要浪费很多的时间和材料，再把它进行一些修复。好了，下一步我准备用我这把汤姆森的刀，因为大面已经出来了，我要用这一把汤姆森的刀来进行进一步的造型的处理。那这把刀呢，刃也比较宽，这个钢也比较好。并且这把刀也比较沉，它不容易掉。它的削的速度非常快，
看它这一下是一下的，进展的非常的迅速。所以一般呢，在出车之后，大体形状出来，我在做进一步的造型的这个加工的过程中呢，我会用这两刀。看现在在削边沿部分，同样我也是非常的小心，因为这个刀它吃的比较多，如果崩了刀或者是崩了木头，这都很麻烦，所以非常的注意。这边沿部分比较虚，因为它是木头的4个角嘛，所以看起来呢，它这一块是有点模糊不清的。现在目前削的这位置呢是窝状，所以在做的过程中呢，要对自己原来做这个模子的这个形状，对自己目标形状的这个要求，自己心里要有数。我现在呢要把这个底下这一部分，底座这一部分呢，刚才是进一步的把它往小了去削。现在这一部分呢是底座和上面这个平面的衔接的地方，这块也要小心。这底下呢是一个球状和上面平面的连接，这是一个窝状的这一个过渡，这个过渡呢很重要。我要准备把这一块再进一步的往深了去切削，再调整刀架，刀走到哪里，要削木头的哪个位置，这个支架就要调整到一个比较合适的位置。继续处理这个作品的腋窝的这一部分，就是底下的底座和上面平面的衔接的这一部分。这一块处理起来比较要气儿，也就是将来这个作品它的线条自然不自然，流畅不流畅，这个过渡是非常关键。看一看效果怎么样？还不错，基本上按照我的预期在进展。效果还不错。好了，我现在准备turn这个基座的底部这一块。这底部这一块呢，不能从中心点开始，还是从次数主角开始，因为最底下这一块，将来呢，下一步我会把它做成一个卡头，这块要留有一定的量，这个卡头留的要合适，因为下一步最终把它完成的时候呢，把那个卡头要去掉，这个卡头的最高点要和整个底下底座这个圆形这衔接起来，这个
这个弧度要比较能够契合，所以现在就心里要有数。这底下这一块不能太小，也不能太大。我现在在用我弯位的这把刀，来进一步的把这个形再完善。同样，这一块是很要劲儿的，这一块一定要小心。为了更好的来找到它的位置，我在支架上用笔做了一些标志。那么我现在也就清楚，这一块看，这是木头的角的边缘，而另外一个标志呢，就是这个位置，这基本上是木头的边的边缘。就长一点呢，是木头的角的边缘，而第二个点就是这个点呢，这是木头的边的边缘。而这一块我要把它做出弧度来，就这一块呢要往下多挖一部分。现在再继续做这个弧度，我也换了另外一把刀。看，这是边缘部分，就是木头，刚才那个方的木头的边儿这一块。现在调整到这球这一块来做这一方面的这个造型，支架调整到这一块，对，这是腋窝部分和球的连接，来做这一块的这个形的造型的这个构造。所有的这个过程注意力要集中，不能出现奔刀。如果出现了奔刀的话，把木头奔下一块来，那就整个形状可能就要改变了。现在是球体的底下这一部分，球体的下部，现在在做这一部分的造型。这刀的运行轨迹和力度，造成了最终的这个球体的形状。看，我现在又放了另外一把，这也是弯位的，比较窄的那把刀。我要出这个卡头这个形状。在具体做这个形状的时候，我又换了汤姆森这双刃。左侧刃呢，现在在拓展它的宽度。正面的正刃、宽刃这一块来削它的90度角这一方面的一个平面。这个平面是下一步这个夹子，在转过向来以后会夹到这一块。基本上底座这一块就完成了。那么这一块呢，我要进行打磨。
模处理。这是我用的80的砂纸，来进行一些表面的粗的毛刺这一方面的处理。经过用几遍砂纸打完之后，我现在基本上这底座这一块完成了。现在用的是锯末，切削下来的锯末，我来最终把它完成。大家看这一块我并没有擦油，我只是用了日窗木切下来的木屑来打磨它。现在你已经看到它怎么样了，是不是非常的亮，非常的漂亮？对。现在实际上我完成的是最终的这个打磨阶段，底座这一块基本上要把它做完，在翻面之前要把它基本做完。大家看看，那么越来越亮，越来越漂亮。我们现在在机器没有停之前，就已经看到它的风采了。好了，看一看吧。哇，像不像越剧的停香板？来，我先拿手捂，不让你看，先保密啊。再来给您看一下，看怎么样？我没有用油啊，也没有用什么糖熬油啊，这一方面一些东西，就是拿它的锯末来，当然还没有最终处理，已经看出来了它的效果怎么样？好了，现在我们准备换这个卡盘。打磨也完成了。